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10月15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04篇第1到24节，第1到9节，24节还有35节。约伯记37章第1到22节。启示录第17章第1到第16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讨论的主题是大淫妇，这是在启示录里面所提到的。那启示录里面所提到的大淫妇到底是什么？是指谁而论的呢？有一些教派把天主教牧师喜欢称他们为大公教会，因为英文的名字叫做 Catholic Church。那基本上这些都是曲解了圣经的启示录这一段的原意，也犯了批评论断的可能性，有这样的罪。天主教大公教会并不是异端，也不是邪教，虽然他们太过分尊崇玛利亚还有一些圣人，不符合我们改革中的教义跟精神，这个绝对值得我们警惕。但是当我们要用这样套用去批判他们的时候，我们必须要非常小心，恐怕是误解了圣经的原意。在启示录的背景里面，我们知道启示录的作者就是使徒约翰。那他做这一本书，或是说启示录成书的时间呢，大约是在主后的2世纪左右。他在当时候的小亚细亚的众教会里面，就是现在的土耳其这个地区，他非常有名气。当时候初代教会受到非常严重的逼迫，那这个逼迫除了来自犹太教、犹太基督徒以外，最大的逼迫其实是来自政权，就是罗马帝国。而约翰的自述里面，我们知道他在写这个启示录的地点，大概就是在地中海的巴摩岛，他受这个监禁的时候所写的。巴摩岛是罗马帝国政权用来作为政治监狱、政治犯流放终身的地点，以及呢监狱。当初初代教会受到这个罗马政权历代的君王们他们都逼迫了教会。那最严重的大概可以说是2位皇帝多米典跟尼禄皇帝。在当时候的集权统治底下，当然人民没有言论自由，因此使徒约翰又用大淫妇来称之。约翰甚至以淫妇巴比伦来作为隐喻。我们可以去思想一下，在当时候就是主后2个世纪100-200年这个当中，巴比伦其实早就不存在了，已经亡国许久了。那当然这个淫妇巴比伦不可能就是讲巴比伦，而是我们借着这样就非常清楚，这个是一种类比的一种比喻。他在讲的就是跟巴比伦一样，巴比伦式的这个集权以及逼迫的政权。当时候的人民看着存在着所谓的皇帝崇拜，就是非常崇拜罗马皇帝了多米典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例子，他自己做的一个非常大的像。那这几乎是这种每一个集权时代的一个
产物跟通病，就是政治人物的崇拜皇帝崇拜等等的。那我们在圣经里面也看到，比如说巴比伦时代，但以理也遇到这样的情形，他们拜访皇帝都有出问题。在以斯帖皇后以斯帖记里面，我们看到以色列人因为也是不这样子去敬拜这个皇帝就有遭受到苦难，甚至被灭族的危险。虽然我们知道就基督徒的信仰上面，上帝呢凌驾的政治，但是我们也不可否认，实际上的政治影响着信仰或是宗教能否得到自由。如果真的要用启示录的经文讲的这个大淫妇来做类比的话，在政治上我们非常清楚可以套用在几个国家，比如说中共的政权、北韩，比如说阿富汗，以及非洲的一些对基督教教会、其他宗教打压逼迫的政体上面。约翰启示录他谈到这个大淫妇这个兽，那这些王呢要跟羔羊征战，虽然他们的这个权柄非常的大，但是约翰这样子来提醒当代的基督徒，他说你看见那10个角是指着10个还没有开始统治的王这是一种比喻了哈。但是他们承受王权，跟那兽一同统治1个钟头。这1个钟头表示很短了哈。这10个王有着相同的目标，他们要把自己的能力、权柄交给那个兽，他们要跟羔羊作战，但是羔羊要击败他们，因为他是万主之主，万王之王。他所选召忠心随着他的人都要得胜。我们就非常清楚了，这个羔羊指的是万主之主，万王之王。那要抵抗的是政治上面的这些王权这是2个一个在天上的权，万主之主，万王之王的战争。使徒约翰在当时候目的是要劝勉基督徒，受逼迫的基督徒要坚持自己的信仰，不要受到逼迫的影响就退缩，因为羔羊基督将要得胜，而他所选召的忠心跟随他的人通通要得胜。在旧约约伯书，以利户继续对约伯说话，他也这样提到，如今天空的亮光闪耀强烈的使我们不能仰视，这是在指上帝了哈。凉风吹过，天空晴朗，北方有金色的光辉出现，上帝的威荣使我们畏惧，全能者的权力广大，我们不能接近。他公义正直，不欺压人，因此人人都敬畏他。他无视那些自以为聪明的人。上帝的权柄终究要得胜，要在人所受到的压迫当中来彰显他的作为，要使得那一些全心倚靠他的人能够得胜。耶稣基督也告诉我们，耶稣说，现在你们信吗？看哪，时候将到，而且现在已经到，你们要分散，各归自己的地方去，留我独自一人。其实我不是独自一人，
因为有父与我同在。我将这些事告诉你们，是要叫你们在我里面有平安。在世上你们有苦难，但你们可以放心，我已经胜了世界。这是出自在约翰福音第16章31到33节。最后，我们再用诗篇104篇的经文来作为我们今天的祷告。我的灵啊，要颂赞上主。上主，我的上帝啊，你多么的伟大！你穿戴着威严光荣，你披上亮光作为外袍，你铺张穹苍，如搭帐篷。你在高天的水上建造住所，你用云彩作为战车，借着风的翅膀奔驰。你以风作为使者，以闪电作为仆役。你把大地树立在巩固的基础上，使它永永远远不会动摇。你使海洋像外袍覆盖地面，你使众水淹没那群山。你一斥责，水就奔逃。众水一听见你发号施令，那就都奔流。他们漫过山岭，流过峡谷，会流到你所划定的地方。你定了界限，使他们不能逾越，使他们不再淹没大地。上主啊，你的创造繁多，这一切都是你智慧的果实。遍地充满了你所造之物。愿罪人从地上消灭，愿邪恶的人不再出现。我的灵啊，你要颂赞上主，要赞美上主。最后我们的祷告，主啊，求你赐给我们坚定相信的心，在世界上能够靠着你的圣名胜过我们所面对的困境与苦难。阿们。